大家好，我是曹伟东。我们和俄罗斯进行这种海上的联合军演，还有巡航包括空中的这些巡航呢，都已经常态化了。那么这次呢，中俄的舰艇编队呢是到了白令海峡，同时美国的这个舰艇呢也进行了跟踪监视，同时呢。有一些媒体也发布了一些言论就是，哎呀，这次俄罗斯和中国的舰艇到白令海峡这个地方来巡航是什么意思呢？第一，他们是不是在共同加强对北极地区的这种关注和争夺呀？还有一个呢，他们在这个时间段派出这么多的舰艇在这个区域，是不是要对美国的本土进行威胁呀？那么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次中俄两国派出的舰艇，因为这个中国呢，它主要的舰艇是101，就是南昌舰这样的0.5型的大型导弹驱逐舰，当然还有比较先进的这个护卫舰0.54型的护卫舰。当然我们由于是去远海嘛，那当然就要有综合补给舰来进行补充。还有呢，像俄罗斯呢也派出了多艘的舰艇既有作战的舰艇，也有拖船，因为防备发生事故之后呢来进行救援。那么这个地点由于过去呢通常呢是往太平洋方向就是往中太平洋方向，或者是出第一岛链上次是围着日本列岛转了一圈儿，那么这次呢是到了往北走了，所以美国会说，他们是不是对北极有什么企图？那么特别是中国又说是一个近北极国家，就是接近北极的国家，因为我们知道，无论是美国和俄罗斯它都是靠近北极的国家，而中国呢是一个近北极国家就比他们距离还要远一些，只是接近北极。那我们现在讲这个北极它是一个人类共同的可以享有的财富和区域那并不是说这个区域里边靠近美国和俄罗斯那就是他们的，那不能这样理解那它这个大部分的区域极区，就无论南极北极，这都是人类的共同财富。那既然是共同的海域、共同的财富，那中国当然可以在里边进行保持或者维护自己的这个权益所以我们讲我们的巡航，第一是为了维护自己的权益。那么第二点呢，就是美国它一直保持这种冷战思维和大国对抗这种思维。那它呢，还是秉持就是想把中国俄罗斯这样的国家的舰艇封锁在第一岛链以内。那从阿留申群岛经过日本列岛，再经过我们台湾岛，再经过菲律宾它是划的一岛链。中国、俄罗斯这样的大国，能让它被岛链给封锁住吗？显然不现实。所以去年我们是围着日本列岛，当然也是属于出了岛链转了一圈。那今年换了个方式换了个区域，那就是更靠近美国的本土，更靠近北极。我觉得美国的担心，他是担心我们在北极的活动，担心我们出岛链。但是我们要是从长远的发展来看，第一，北极是一个公共区域，北极和中国利益攸关，我们当然要去。第二点，你想把中俄的军舰、飞机封锁在第一岛链这是以前的设想，到现在已经根本不可能了。所以，美国还有一些西方的这个舆论就说，那下一次不用2-3年，中国可能就到中太平洋，中国可能就要到美国的家门口去了。我说这个要看局势的变化。如果美国不威胁中国不威胁地区的这个和平与稳定，那中国可能不会这样做。但是如果美国威胁中国的安全，就是让我们不得不出手的话，我们有这个能力就无论是舰艇的这个吨位，还有它的这个军事能力，因为我们人民海军的战略是近海防御、远海护卫，我们当然有维护自己的这种权利，当然可以做得到，就是去。但是真正去不去这个区域，那是中国将来的决定。关于这个话题呢，我们今天就聊到这儿，感谢大家观看本节目，我们下期节目再见。